你小时候有没有被霸凌过？OK， 一、二，都看着你那么帅。我没有。哦。我只要你啊！对不起大家，我的 QA 已经延迟了4个月，哇，很久哦。我延迟到这样久的原因是因为呢，我想到很多其他 content 要拍其他影片，然后我就忘记这个 QA 了，是不是？所以真的是很对不起你们啊。OK， 我今天就是要来拍 QA 来回答你们的问题。OK， 所以呢，我这个 QA 我要不一样一点，就是我会去到户外去回答你们的问题。我今天会去运动，然后顺便回答你们的问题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就去到我的家的公园去打羽毛球 ，Let's go。OK， 我们已经到了这个公园的这个羽毛球场。我们没有去北门洞快打羽毛球的原因是因为我刚刚打了第一个疫苗，然后第二个疫苗还没有打，所以没有办法，只可以在这边打羽毛球。OK， 对，这个就是我之前遇到小黄的地方。所以现在呢，吧，现在我先跟狗狗打先，然后你问我问题。OK， 耶、yeah, ，我是最近要打羽毛球的人。没有，不是，我是有跟李子佳学过打羽毛球的，所以我肯定赢了。李子佳是我儿子来的，我生他出来的。回来，我现在幻想我在2024年的奥林匹克。OK， 来来啊。天，哪里啊？有人问你啊，你到底是多少岁？我今年其实是18岁。这样多问题了，怎么？我今年是18岁，可是我不是 officially 18岁。过12月5号的生日，我就是18岁了。Okay. 那你身高是多少啊？181。Let's go。有人问你啊，你有没有想过谈恋爱？我很害羞，不要问我这种问题啦。努力了、哦。其实我是还没有打算要谈恋爱啦，因为还要读书，又要做 YouTube， 我没有时间去谈恋爱。我的爱人是不是？来继续，我的女朋友就是我相机，我的爱人就是 YouTube， 懂吗？啊，你的考试成绩如何啊？我拿7科，然后你不要打枪眼，可不可以？我其实是考 IGCSE， 我不是考 PG， 那我是拿7个科目，5个 A 加2个 A， OK， 放在这边呢，给大家看呢。放在这边，放在这边给大家看， OK， 放在这边，来，干嘛？哦，哎，周末你关掉那个留言呢、啊？其实留言不是我关的，是 YouTube 帮我关的。因为哦 ，YouTube 之前他们有送一个 email 给我讲，就是他们讲小孩子的频道就是要关在后面，因为会怕那些酸民啊讲那些东西、啊，要保护你们呢、啊，会伤害到那个小孩子这样子哦。谢谢 YouTube， 谢谢你关心我，谢谢。可是现在我已经开会了，所以你们还等什么？还不敢去留言？现在长大了哦，你的爸爸做什么工啊？爸爸。回答一下，还有拍你，人家是问我。OK， 我们一起讲啊。其实我爸爸是 YouTuber， 介绍。哎，等一下你不是 YouTuber 吗？我搞错了是不是？现在不是班哥了。我要讲他不要太红，还要低调，他做人。所以爸爸一做 YouTuber， 哇，全个 YouTube 界就是他了。整个市场霸他完了。你去 scroll YouTube， 全部都是爸爸你那边的。我是做外劳介绍所的。啊，对吗？所以有人要去找带那些外劳过来这边，我们就去。所以有人要找外劳的，可以找这位 Kevin Liu。太快了！啊！我终于赢了！我终于赢了！哎，小声点。OK， 到我了。So we have Liu Kai Heng right now. He has zero experience, and right now he has Kevin Liu. I really good hope for this Liu Kai Heng right here because he's been a good player. OK， 来开始。哎，凯恩啊，你是读什么科目啊？你在大学？大学我现在是暂时是读着 foundation 啊，然后过后呢，你可以不要这样子没有？我过后可能会拿 graphic design 或者是 3D animation，、哦、你可以不要这样进没有 ？Shit， 实力怎么样？凯恩，下一个问题，你今天穿什么颜色啊？你底裤？凯恩，你是用什么 app 来 edit 影片的？我是用 Premiere Pro。Premiere Pro。原来 ，OK。凯恩，你平时是玩什么游戏啊？我以前本来是玩电脑游戏，玩 Valorant 的，可是现在我。没什么玩 Valorant 了，我现在只是玩 PS5 的 game， 就是 God of War 啊、Spider-Man 啊、FIFA 啊，就是那些。你长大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我希望我除了 YouTube 以外，还有别一个收入来源，然后可能就是做一些生意啊，卖一些产品啊那些啊。你小时候有没有被霸凌过？其实这个问题我想到我都。噔噔噔噔噔。我小时候其实没有被霸凌过。没有啦，其实我有一个印象啊，很深刻的印象就是我小时候有一次我 smash 他，看到吗？哇、wow, ！有一次我就是，对呀，就是讲哎，你就是证明啊，你就是大霸凌者。差不多 form one 的时候，就有一个人拿我很喜欢的足球，那他踢去森林那边，幸好我过后有找回我的足球啊。然后我觉得不是你中霸凌啊，这个是你的球中霸凌。然后还有一个印象就是哦，其实这个也是2-3年前嘛，因为我的朋友全部以为我很玩得起嘛，他们就全部差不多有5-6个人就借在我那边脱我裤子。可是到过后我还是有反抗他啦，就是我会就推他这样子啊，就 OK。现在已经下雨了，所以我们明天再排啊 ，OK。OK。
OK， 各位，现在是第二天，因为昨天下雨，所以我们今天再继续我们的 Q&A。OK， 你们不要问我这么，我没穿一样衣服，是因为我已经一天没有冲凉了。OK， 我们已经到篮球场这里 ，It's Kelvin， It's 哎我，走不开，走开。Yes. 来，现在开始回答你们问题。来，你现在拍 YouTube 会辛苦吗？就是做 YouTube 呢，其实是很难的，就是我又要专注在我的学业，然后又要 edit 影片，每天更新影片，所以是最近 YouTube 因为没有什么人看了，懂吗 ？YouTube 现在比较难做。对对对，这样你有没有压力啊？要想很多 content 啊，压力是没有啦，因为我承受到这个压力啊。是啊，来看啊，看啊，三分。有那个 YouTube 一百千的奖杯吗？ YouTube 一百千奖杯我肯定是有了，我已经有一百千订阅者，这样久的事情了。可是我是想要拍的，可是我一直忘记了，忘记了一下子，然后又想要就是要拍回的时候又太久了，懂吗？你们等一下给我设毅力先啊！如果这个不进的话，就哦，爸爸你的 camera 技术真的是不可以啊！我进了你没有拍到。别气啊，我打算已经打算很久要拍这个一百千的 YouTube 配白盾了，我已经打算很久了，跟我一起拍的。我可以做 YouTube 了，我答应你们，来，我答应你们啊，我答应你们，我一定会拍这个 YouTube 一百千的奖牌给你们看 ，OK？ 你有没有打算要跟奶奶一起拍一个，制作一首歌？哇，这个问题啊，我有没有制作一首歌，我都不会做一首歌哎，我没有像凯翔这样有音乐天分了，我只是一个很普通的人嘛，很抱歉的跟你们讲，这个做不到啦 ，OK？ 可以做的就是这样子吧，我不可以做唱歌了 ，OK？ 对对，你在生活上里面最开心的事情是什么事情？其实讲真的，我有很多很开心的事情，我的生活。OK， 第一个呢，就是其实有你们的支持，我就谢谢你们的支持啊。Okay. 其实有你们，我就很感到很开心，就是每天看到你们的留言啊，看到你们的 like， 然后我就真的很想 kiss 你们，懂吗？是，这空的话我会找你们出来 kiss 一下，这样啊。然后第二个最开心的事情是，当然是有一个很完美的家人啊，有一个这样好的爸爸，有一个这样好的哥哥，可是哥哥就没有啦，哥哥就没有这样好啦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，我说每天都下雨了，我们快走走走走走走，各位，下雨了。天都不要我拍，所以就你们快点个赞一下啦，可怜一下我们。OK， 我们来到了公园这边。OK， 来嗨嗨嗨，来，我们继续回答问题。你为什么没有拍 TikTok 啊？你们有没有关注我的？我有拍 TikTok 嘞，你们可以去 follow 我的 TikTok， 我的 TikTok 是在这边。然后去 follow 我的 TikTok， 我的 TikTok 是在那边，看到吗？看到吗？那边有一个石头在那边。你为什么没有玩那个我的世界？然后你有没有打算要再继续拍？因为那时候我放了我的世界的时候，好像不是很多人喜欢看那样哎。你们喜不喜欢看呢？在下面留言给我讲一下。OK， 为什么你和你妈妈学画画的？一开始我画画的时候是没有什么兴趣的。OK， 我是。慢慢培养那个兴趣。哦，有龙卷风，有龙卷风。Oh no！ 爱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，风风。OK， 现在你要过去那边，直接包皮当包一分钟。OK， 快点，一、二、十三。十四、二十、皮蛋、二五 ，OK OK， 够够够，皮蛋很辛苦啊。OK， 好，okay, okay, okay. 我要跟你讲，他想跟你讲很久了，来着。其实我从小到大，都看着你那么帅，然后我只想跟你讲一句，我爱你。嫁给我吧，你帅。你为什么你要绑牙？看人家指甲。其实我绑牙是因为我后面这里一个歪下来呀，就是它躺下来，所以就是因为那个牙齿，我就要整个牙齿都给它绑直插。你没有打算做你自己的产品？其实我们很久很久以前我们都已经想到要做这个一个牌子啊，我们一开始是想要做一个超一的牌子，可是我们觉得太多人做这个超一牌子啊，我们就感觉我们可以做不一样的牌子，比别人不一样的。我们是卖这东西啊，我们现在之后在打算，还在计划当中，筹备当中，可能会在这个年尾，不然就是明年的年头。OK， 哇，刚才我们从公园回来。OK， 现在有观众问你啊，就是还要你做一个挑战，你知道吗？刚才讲你有女朋友了。Hello， 奶，哇，新爆满啊，奶，很久没有见嘞，奶，过怎样啊？最近可以 ，OK。OK， OK， 好，我 call 你是因为我有一个惊喜要跟你讲，不懂你会听了会开心还是会惊讶啦？所以你要有心理准备，你知道吗？奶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，讲啦。OK， 我已经有女朋友了。其实我们已经在一起三个月了。你傻的这样讲？十八岁也可以谈恋爱的吗？我们在网络联络样子。是啊，而且那个女的现在是24岁样子是吧？啊，24岁。我没有见，我还没有见面呢，我们还没有真正见面呢啊。岁了。你知道岁啊？你还小了。我现在可以给你看我的女朋友了，我给你看照片要不要先？啊。给你看一下啊。一、二、三，这个。对啦，因为有观众就是叫我跟你讲我有女朋友，还要看你的反应。对对对，我没有女朋友了，我是单身一辈子，我不会有女朋友了。不要躲住我看你。sorry 叫你去看你的戏啦 ，OK。OK。拜拜。拜拜。
有人问你，还是叫你在上网找一个你的 twin stranger， 就很像我的人啊。对，很像你的人。对，这个有趣一下。OK， 我们现在到 twin stranger 的这个网站。OK， 哇哦。OK， 现在有这个照片啊，是这个，这边有188个 result， 所以我们按进去看一下。我觉得你啊，可是还是不够。我觉得这个不像，我觉得这个不像，我觉得这个不像，有一点啊，有一点像，有一点像，我觉得这个不像。这个更不像这个，不过我觉得他五官是有一点点相似啊。OK， next 是这个，这个我觉得也是不像啊，不是很像。你们去下面留言跟我讲哪一个是比较像一点的。OK， 哇 ，OK， 然后第二个这个泰国的，还有国家的，对，然后这个，看这个也是泰国，这个是最像的，我觉得。OK， 凯安，你考过最差分数的科目是什么？我最差应该是80分哟。OK， 我还记得有一个科目 business 啊， business 啊，我最讨厌的，我读了很久啊，我都对那个 business 完全没有兴趣了，然后我就考好像是12分这样啊，就我考试时候那个纸一来，我写我的名字刘开心，然后我就睡觉，就这样子，然后我就拿12分哦。敢？还有啊、哦？啊，不是台湾人吗？不，我都不懂。有人叫你去吓狗狗？讲一下，哪里懂啊？可以啊，我们去吓他，来 ，OK OK， 来 ，OK， 现在我哥哥在上厕所，现在我要去书房那边冰着。啦啊 ！OK 啦，今天的 Q&A 就到这里啦。OK， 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然后希望在这个 YouTube 的路途中呢，就是拍更多、更精彩、更好看的影片给你们看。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！记得要 Like， 记得要 Subscribe， 记得要 Share。我们下个影片见。